系统以往可能会用到像后端的资料库啦，你当然也可以透过 Excel 加一个外挂 ADO， 然后再跟那个 SQL 去跟资料库要资料，也可以把它抓过来是没问题。可是如果说今天我只是很单纯的只是希望在 Excel 里面做查询，我不要用资料库，我可不可以把 Excel 当资料库来查询就好？当然可以啊，我们可能需要第一个由地区号一直串，你会发现这个是一个地址，可是问题它是被分割在不同的栏里面。那我希望做出来是什么？希望当然你不可能说拿这个明白吗？这个资料拿去寄信的话，应该是不通啊，因为它台北市前面都这边都 OK， 可是到这边54，可是它的项是在上面，它的栏位名称弄是在上面，所以你必须还要什么54串一个项。三弄几号有没有几楼才会是一个完整的一个地址？那这里面一样我们可能需要就是最好是能够按个按键，自动帮我把这些讯息全部变成一个完整的地址哦。OK 哈，所以呢这边的话可能会有几个逻辑，第一个判断里面是不是空的，如果是空的，那就没有几段；如果有资料，那就帮我把什么把这个资料再串一个项。这个资料串一个 NO， 以此类推哈，那按一下它，自动全部串完了。这个是第一个，那一个清除。另外你也可以怎么插入一个函数，这个自定函数最好这个如果自定函数的话更快。那自定函数有两种，一种是一个萝卜一个坑，不过你会发现让使用者一直选他可能会选到真的会觉得这个很不方便，因为你看邮地区号，台北市然后一直选。选不完 ，OK 哈，所以你这时候会想说，如果这个时候这个地方不要是一个萝卜一个坑，而是怎么样？而是用那个一个范围，好多，前面我们也讲过嘛把它做一个范围。当然这样做出来也可以啦，可是你会发现很浪费时间，你有没有办法加快呢？当然可以，所以这边地址函数可以变成一个范围，就是一个格子，选什么？选这个范围给它。那选给他，他自动帮你切割，有没有？而且前面有讲过了，所以按确定，自动就完成了，点他两下，全部做完了。好，那这个地方怎么做首先我们一个来看因为时间剩不多，所以我们重点就是集中火力OK 那因为很多前面都讲过了，所以接下来你们不是一直在看答案不是看我怎么写，接下来就看你们怎么写了。OK， 所以接下来，你要慢慢有这样的能力就是如果可以的话，你会发现你工作很多工作会变得很简单，你的工作可能会慢慢先要去想你的按钮怎么做，这个按钮呢按下去事情就帮你做完，所以逻辑上面一定是怎么样？这时候怎么办？一定是 for I 嘛，第二列一直到最下面一列，然后里面的话 for J 的话有没有？这个 J 里面的话是从第二栏。一直到6789第九栏 ，OK， 所以这个范围里面，那我们会需要什么？如果里面有，所以前面这几个一定会有资料，楼的话应该号一定会有资料，几号一定要有了，没有几号没办法寄信，但是巷弄段巷弄楼这个可能没有资料，所以我会做逻辑判断，一个判断如果没有资料那就跳过，可是如果有资料，那我就补一个段。补一个项，弄号也可以了 ，low OK。所以写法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大概的写法这样：第一个一定是跑一个回圈，我们来看一下回圈范围 ，for I 等于这个第二列一直到最下面列，写来写去好像都这样好像没怎么变。其实也是这样啊，程式说真的大体上都差不多。所以以后可能你慢慢真的就要学会拿一个范本来做修改，你要找到范本。范本越多你可能改得出来的几率越高所以要赶快多收集范本，所以很多同学就开始拿我的东西有没有，然后东凑西凑发现还蛮好用的老师以前都写过了，那我就拿来稍微改一下就好了，倒也无妨啦其实大部分程式撰写还是先从这个修改开始啦 OK， 没有人说那么厉害一下子自己会写又不是天才，而且也不是每个人都这么厉害OK， 所以
但是你要总要知道改哪里吧，哈、哦。好，那首先的话呢，第一个，因为前面呢邮地区号、城市跟街道不需要判断，一定会有，所以呢前面几个 B、C、D 有没有是直接串起来就好了？串在哪里呢？串在 S。那这个 S 指的其实就是我要先把它串起来，然后呢底下这几个要判断。如果依然里面是空的，表示它里面是没有断。那我们有几种逻辑啦，等于空的跟不等于空的，哎，哪一种会比较好？其实我们主要是要怎么样呢？等于空的跟没意义啊，所以不等于空的表示有资料，我才要去做几段。可是如果等于空的，那我就跳过去了、啊、我根本就不用做任何事情。所以这边为什么你想说，为什么老师你要不等于空的啊？因为等于空的可能要再写个 else， 太麻烦了，干脆不等于、哦、不等于空的，那就怎么样，帮我串一个几段 OK 啊？怎么串哦？前面都讲过、哦、几项几弄，那号的话直接串就好了。所以这边号，你会发现号没有逻辑判断，几楼哎一样，所以你会发现判断都一样。最后再把这个 S 输出到哪里呢？输出到这一个储存格，所以你会发现啊，这个是串完之后直接输出到一个储存格里面，然后换下一个，有没有啊？就下一个再串，再换下一个，直到没有为止。哎，全部串完了，所以应该可以理解这个逻辑了哈。好，第一个啊，其他清除我想不用讲了，这清除的话蛮简单，把这个范围给清除掉就可以了哈。所以按下它，清除，大概会有这样的。那第二个就是说，如果我希望呢，哎，能够插入一个，自定函数，最好是范围好了。那这个给它一个范，那这个地方该怎么写啊？前面也写过类似的，所以我们直接来看一下哈。哎，这边的话呢，一样是开发人员里面。那我们这边的话哈，如果是个别的话，其实就是邮地区号一直到楼，所以这个写法我觉得不 OK， 因为真的一般人可能光选他就觉得很啰嗦了。不过至少会比你下这个公司还来得简单多了。所以记得哦，以后如果要选很多个啦，一定要改成范围。那范围怎么把它切割？我的习惯是先丢给 A 啦，好，应该还记得吧？然后 A 的话，第一个就是邮地区号嘛，所以它总共会有九个嘛，所以你就可能要记一下。第一个是什么？第二个是什么？然后呢？如果，哎，你想说，老师为什么你从第四个开始判断呢？啊，前面三个，因为前面三个一定有资料，所以我前面三个不判断，从第四个，如果第四个指的是什么？哎，断，如果里面是空的 ，then 这个 A 啊、这个里面的资料等于什么呢？这个串一个段在后面呢、哦，盖过去的意思啦。本来没有几段，我是把后面东西把它盖过去。那可能会有同学说，老师为什么你这个 then 哦写在后面呢？不是应该写在下面吗？啊，特别注意哦，如果你这一段叙述啊，假如只有一行的话，你可以写在后面，不用 end if。但是如果你有两行以上的话，不能够这样写，因为如果你假设哦，原来的写法是直接这边 enter 嘛哈，然后按个 tab 键，再 end if。这样要写三行，可是如果刚刚的写法的话，只要写一行，更简，有没有？这样要写三行，那、啊、你可以把，因为下面只有执行一行的话，你可以把这一行怎么样，搬到那个 then 的后面，搬过来，对不对哈？然后这个 end if 可以把它删掉，这样的写法是合法的哦。OK 哈，前提是只有一行哦。好，那底下都一样，最后再把它输出。那输出的部分的话，就是把它全部串在一起，再分别输出 ，OK 就完成了。所以这个部分的话，概念跟前面差不多。你看没几行了哈，那输出的话就完成。最后的话哈，我们会多补充一个了哈，就是地址查询，请输入关键字。比如说，我希望找这个会员里面呢有没有住在什么呢？哎，住在仁爱路上面的。那 我如果希望假设以前我要查的话了、哦、我可能会要花很多时间，但是我这边有没有办法仁爱路，假设我今天呢做一个 input box， 这个前面有用过，然后按确定之后的话，它自动怎么样帮我查完之后，并且把结果放在一个仁爱路的工作表里面，这样的话呢我想应该会很方便嘛、哦、那只是说呢要怎么去完成这件事情，特别注意哦，其实哈、哦，
主要是利用一个功能，资料里面的筛选，筛选里面的文字筛选里面有个包含、哦、特别注意啊、哦，主要是这个 哦，就是透过资料里面的，应该都有用过这个功能吧、哦、那这个功能其实非常的棒，主要就是说如果你将来不希望透过资料库才能够查询资料的话，Excel 里面就有一个非常棒的查询资料功能，叫做筛选。OK， 你就完全可以不用管资料，也不用管 SQL 语法了。但是你如果说像这个文字，就里面放的是文字，所以它会是文字筛选。像这个如果是数字的话，会变数字筛选。如果里面是放日期的话，它会变日期筛选。那筛选的方法都不太一样。如果今天你要关键字查询的话，你可以用包含。包含的意思是说，它不管前面是什么，不管后面是什么，只要中间出现的那个关键字的话，那就帮我查出来。所以这边的话，比如说我刚刚的做法是，点这个，这边有一个文字筛选的包含，然后呢打上仁爱路，它会自动帮我把仁爱路的东西给抓出来，包含对不对？好，按确定。那你会发现呢，哎，出来了。那我顶多是做一件事，游标放 A1，Ctrl Shift 向右向下 ，Ctrl C 之后的话呢，我再增加一个新的工作表，去把这些资料怎么样贴到那个新的工作表里面，然后重新命名叫仁爱路，这样子我资料就过去了，所以贴上。然后把这些嘛，当然栏宽你可以再调整了、啊。常用里面有个格式，有个自动调整栏宽嘛，栏宽就调完。然后把这个地方改成仁爱路啊，不过因为已经有一个一模一样了，所以不能好，那再把它切回去。所以基本上最后再把那个筛选功能取消掉，就恢复了。那基本上我这个主要是用录制句集，把刚刚做的动作录下来，再做修改。OK， 不过这个地方因为时间的关系，我大概把最重要的部分跟各位讲那这里的话，你们可以看云端上面，基本上我已经有一个注解，一做什么，二、三、四、五、六、七、八，九个动作啊。OK， 那这个九个动作就是我刚刚的做完的，然后把它录下来哦。那我只有修改几个地方，其实基本上大概只有改一个。这个地方就是 criteria 一，就是它的条件嘛，它的参数 S 就是我们本来是从某个地方某个储存格来的资料，我把它改成一个变数。那也就是说呢，这个变数是从什么呢 ？input box 而来的。所以基本上你们录完之后，然后呢，只是增加一个 input box， 把关键字仁爱路加过来之后，再把它丢到哪里呢 ？criteria 里面。那你会发现前面一定是万用字元，不管前面是什么，不管后面是什么，然后而且是 field 是查第十栏，查完之后呢 ，Ctrl Shift 向右向下 copy， 新增一个工作表，有没有？这边有个 Sheet Add， 到后面哪个后面呢？最后 Sheet 点抗值是总共有几个啦？就是到最后面那一个帮我新增，并且把最后那一个名称点 name name 指的是它的名称，重新命名成什么仁爱路。OK， 这个这两行啦，反正大概就是这样的写法然后最后的话就贴上，在栏宽自动调整，有没有？这边有个栏宽自动调整。那最后的话呢就是再切回去，并且取消筛选，那就完成整套流程不过因为我们时间不是很够啦所以这个大概开个头，如果有兴趣同学回去可以试试看，很快的你就可以把一个查询系统给做出来了。但是这边可能会有个问题。就是如果你工作表假如又查一次仁爱路的话，那不可能有一样的名，不能有一样的名称，所以怎么办呢？我这边多写了一个，如果有一样的名称的话，我就把那个工作表给删掉 OK 那把它离开。所以你会发现这里有个防呆的机制，叫做 call 工作表是否重复，把这个工作表先加进来，然后呢让它检查看看。所以理论上如果你不加这个的话，一查仁爱路本来应该会挂，查忠孝东路应该会挂掉。可是如果加了那个之后的话，你输入什么忠孝东，忠孝东路好了，
加了这个之后的话，它就会先 check 一下，有没有忠孝东路，如果有，就先怎么样，帮我忠孝东路先删掉，再重新查一个新的忠孝东路出来，所以按确定，它会出现要不要删除，删除，重新查询。不过这边有卡了一个，序点 com 是什么 ？add 到最后面。这个删掉了。对，它已经删了。然后它在最下面，我看这个 F8， 它说什么 ？add 方法失败。序点 com， 没有增加。它增加了一个 ，after 序点 com。这一行应该是 OK 的啊，它还是说这一行我把它跳过来好了 ，OK， 把那一行先跳过，好，重新命名有没有？这一行可以啦，因为奇怪，理论上这个应该是 OK 的，可是我再检查一下啊，一样哦，把这个东西给贴上哦，贴上之后的话呢，这个大概是这样的哦，好，那画面再还给各位啊，你会发现忠孝东路哦，把它贴到这边来了。还是因为有干扰，这个再删掉这两个。如果我查人信义路看看，理论上应该是要逐行的跑了，因为删除，续着点 com，after， 它这一行实际上就是增加到哪里，不过它已经增加了。但是它就是OK， 好，可能是多一行吧，这个再看看好了。好，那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OK， 好，奇怪，把它关掉重开就好了，那表示它可能要提醒我哦，时间差不多了，因为我要重新关掉哦，重新再查一下，忠孝东路。没有问题啊 ，OK， 关掉又重开就 OK 了，因为那个属性应该是没什么太大问题才对哈、哦。OK， 好，那。